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会，分享不同的民间故事，传递正能量。明朝末年，扬州某小镇上有个生意人名叫杨正，他年幼时家贫，靠着多年打拼终于事业有成，成了当地有名的商人。但是杨正为人低调，他没有置办豪宅，只是把旧房子翻新了一番，依旧和妻子鲁氏过着勤俭生活。杨正没有儿子，只有一个女儿名叫杨玉玲，这让鲁氏心怀愧疚，曾多次让夫君纳妾，都被杨正给拒绝了。一时间杨正名声大振，被世人称赞。话说这杨玉玲年方18，长得婀娜多姿，气质如兰，颇有大家闺秀风范，很多富家公子对他穷追不舍，只是前来提亲都被杨正拒之门外，就连鲁氏也不解。某天晚上，一家人吃过晚饭后，杨正把女儿和妻子鲁氏叫到跟前，犹豫一番才对女儿说道：玲儿啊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是该给你说门亲事，镇上赵财住的公子赵无涯和你挺般配，明天爹爹就给你说亲。鲁氏一听傻眼了，赵财住家早已没落，赵财住也在前两年去世，赵家公子赵无涯听说是个放荡小儿，家产几乎被他变卖一空，还到处沾花惹草，就连很听话的杨玉玲也是忍不住问道：爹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那赵无涯是什么人你也知道，怎么你……一时间杨玉玲气得说不出话来。杨正叹了叹气：三年前我和赵财主外出办事，一天夜里我们都喝高了，坐船赏月时我不慎掉进了河里，是赵财主拼死救了我一命，当时我为了报恩和他联姻，俗话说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，更何况这是救命大恩，我已经许下诺言，又怎么能反悔。说到此，杨正满脸无奈和悲痛的神色，赵无涯是什么品行他自然一清二楚，所以此事他也是犹豫很久才痛下决定。一时间鲁氏明白过来了，这几年来杨正一直不肯纳妾，原来是为了补偿他们母女俩。杨玉玲很懂事，知道父亲这几年打拼很不容易，孝顺的他含着泪答应了。正愁没有银子的赵无涯突然得知杨财主要把貌美女儿嫁给他的消息，高兴得差点发疯，他身边的狐朋狗友纷纷前来贺喜，说他好福气，终于可以咸鱼翻身了。就这样杨正履行诺言，把貌美如花的女儿嫁给了花花公子赵无涯。很多人都不解，说杨正是老糊涂了。二人结婚后，一开始赵无涯图新鲜，对妻子杨玉玲还百般疼爱，性子也收敛了不少。一段时间后，他露出本性，到处寻花问柳，把杨玉玲气得不行。杨正夫妇对女儿的不幸也深感同情，但他们也无计可施。一天夜里，杨玉玲去镇上买布匹，回来时见一个衣衫褴褛的老者带着一个年轻人迎面走来，心善的杨玉玲连忙从怀里拿出些碎银子递过去，老者感激不已，说好人一定会有好报。老者双眸晶亮，他见杨玉玲满脸愁容，便问他有什么心事。杨玉玲叹了叹气，将婚姻的不幸说了出来，老者没有言语，年轻人听了后忍不住叹息，说道：姑娘，真是委屈你了。说话间二人四目相对，杨玉玲见对方气质不凡，不禁耳根羞红，她连忙低下头轻声说道：爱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妾身有什么办法呢？说完她一脸惆怅地离开了。话说这赵无涯一次在酒楼喝酒时，听到邻桌有人在低声细语，
听欧阳财主家里有个聚宝盆，神奇得很，每天放在家里都能够生银子。话说还真的是这样，你看杨财柱原本就是穷小子，才不到十年就富甲一方，现在是乱世年代，生意哪有那么好做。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，赵乌鸦听了不免怦然心动。他做了杨家女婿，按理来说以后杨家可能是他的，可岳父岳母还年轻，说不定什么时候生个儿子，到时候他啥都捞不到。杨正身边有个叫孙儿的无赖，他很有心计，听到了邻桌的对话后眼睛滴溜溜转，深思一番后嘴角露出一抹笑意，悄悄对他说：杨公子，孙某要提前祝你转院了。赵无涯不解，连忙问道：有什么话赶紧说。孙二在他耳边说了几句后，赵无涯频频点头说此计甚妙。几天后，赵无涯对妻子说要出远门一趟，杨玉玲习惯了也没有多问，正好这段时间爹爹外出办事，他决定去母亲那里住一段日子。一天杨玉玲出门，又碰到了前段时间遇到的那位老者和年轻人，年轻人见到杨玉玲后大喜，连忙走过来告诉了他一件事。杨玉玲听后猛然吃惊：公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年轻人没有说话，老者点了点头。夫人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回到家，杨玉玲将此事告知母亲鲁氏，鲁氏听了后也是大吃一惊，心里忍不住嘀咕：老爷根本没有聚宝盆，不知道这是谁传出来的流言蜚语。几天后，鲁氏母女二人刚刚吃过晚饭，听到有人敲门，杨玉玲上前开门一看，是一个俊俏的年轻人，他彬彬有礼：打扰夫人了，小生因为赶路急错过了客栈，可否在此住宿一晚？进来吧。杨玉玲眉头微皱，躬身回礼请他进屋。年轻人介绍，他叫冯正轩，是个生意人。这时鲁氏端来热好的饭菜，冯正轩谢过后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。这冯正轩很善谈还很风趣，几句后就把鲁氏母女哄得哈哈大笑。当鲁氏进卧房时，冯正轩嘴角微微上扬，眼中闪过一抹笑意，很快他也进房休息了。半夜时分，冯正轩悄悄溜进鲁氏房间，见他熟睡，立马在屋内翻找东西，找了一会儿，他在书柜里发现一个散发古朴气息的瓦盆，惊喜不已。这时屋内灯火通明，鲁氏突然醒了过来，大怒：我不装睡还真的不会信，果真是你，我的好女婿。冯正轩无比惊愕，一时说漏了嘴：你怎么知道我的身份？鲁氏面露厉色：你竟然敢做出偷盗之事，看你如何狡辩，等官府来人后，从此你不再是我女婿。蓦然间，贾冯正轩、赵无涯神色恢复正常，幸好赵某留了一手，既然你如此无情，那休怪赵某无意。说完他吹了一声口哨，几个蒙面大汉闯进屋里，一时间鲁氏母女慌了，想不到赵无涯为了聚宝盆竟然要杀人灭门，夫人莫怕，小生在此。他们不敢乱来，突然一个年轻人走了进来，他身后跟着一个身形瘦小的老者。杨玉玲见了大喜，这不是给他传信的年轻人和老者吗？年轻人武艺高强，几个回合就把蒙面大汉给收拾了。赵无涯惊吓得两腿发软，跪地求饶。不久后，官府来人，将赵无涯等一干人抓走了。事后，赵无涯因为盗窃罪被关押，他和杨玉玲的婚姻也结束了。那年轻人叫莫逢春，老者叫莫老汉，是他养父。这老者是隐世不出的高人，心地善良。
当他得知杨玉玲的不幸婚姻后，决定出手相助。聚宝盆一事是他故意设下的陷阱，原本以为赵无涯只会入室偷窃，没想到还会杀人灭口，幸好他们也留了一手，在屋外接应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经历此劫，杨玉玲和莫逢春二人结为夫妻，而莫逢春成了杨家女婿后，发愤图强，最后考取了武进士，还做了大官。一时间，杨家成了当地的豪门世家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不知道您看完后有什么收获？欢迎在下方留言。离开前不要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期待下个故事与您再次相遇。